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顶回咱有提起到要培育健康的每一代，咱需要有一个健康的环境，因为环境真正会影响一个人。咱古早话讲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，原本就是安尼。咱有啥物款的环境，就真容易培养出啥物款的人性。保罗伫今仔日的经文中间安尼讲，阮常常为着恁大家感谢上帝，伫祈祷中间不断提起恁，伫咱的爸上帝面前纪念恁怎样将所信的实行出来，怎样用疼心温馨工作，佮怎样坚守对咱主耶稣基督的仰望。保罗伫遮说明，伊为着帖撒罗尼迦教会感谢上帝的三个原因，这三个原因都是健康的环境所应该爱具备的三个条件，就是咱非常熟的信心、仰望、甲疼，这三项真重要的信仰素质。咱顶回有讲过，要培育出好的果子，除了经济的品质以外，也是需要好的环境。咱顶回有提起到健康的环境，就是信心、仁爱、仰望的环境。所以咱今仔日特别延续顶回所讲的，继续来分享。要领受上帝话进前，咱同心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阮感谢你透过你的话，会当来帮助阮。互阮一方面明白你的心意，也一方面透过你的话来得到信心，得到快乐，会当将你的心意表现伫阮的生活中间。透过安尼，我们要成做你所使用的器具，来荣光你的性命。主，这是我们领受你的话，求你帮助阮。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。阿门。咱特别针对咧顶回所讲的这个信心、仁爱、甲仰望这三项特质，一项一项甲大家来说明健康的环境。第一项健康的环境，保罗讲就是将所信的实行出来。保罗伊安尼讲。伫阮的爸上帝面前纪念恁怎样将所信的实行出来。伫遮所讲的信，就是对上帝绝对忠实的信心。咱对圣经中间，咱会当了解，保罗伫帖撒罗尼迦传福音了后，当地犹太人因为怨妒因伫福音事工顶面有真大的进步、真大的成就。所以，就煽动这个城内的一寡罗马，因想要将保罗甲西拉列入这监狱来关伫监狱内底。好在即群人当时伫遐作乱，但是即群人当时第一时间无找到保罗甲西拉。后来伫信徒的帮助下面，保罗因就赶紧离开帖撒罗尼迦。保罗人虽然离开帖撒罗尼迦，但是伊心内也未放心伫帖撒罗尼迦的信徒。伊真惊讲这个大成立的教会，可能伫这个压迫下面，会对上帝失去信心。所以伊后来去到雅典的所在，伫遐听候。伊就派伊的门徒提摩太去帖撒罗尼迦了解教会的状况。后来就咱所在，当地信徒并无因为犹太人的迫害就惊吓，反倒当是更加有信心。所以伊一开始就伫写互因的批信内底，因为因的信心来感谢上帝。亲爱兄弟姊妹。咱也知影，一个优良的教会，
一个健全的环境，就是一群人持续坚守对上帝的信心。检查拄到困难挑战，上帝的信心犹原伫地。咱来理解，伫教会这个环境内底，咱的青少年、咱的细囝，拢是对咱这长辈、对咱这时代，咧学习每一件事，包含信仰的代志。如果咱每一个做时代的，拄着困难的时阵，拢是表现出对上帝有绝对的信心。这细囝看到咱，因伫即款的环境内底长大，因也对上帝充满信心。咱咧看一个人的生命，毋是看伊顺境的时阵安怎表现，是应该爱看伊安怎去面对困难。咱做父母、做时代有时吼，真疼咱的细囝，有时过度保护因。因拄着困难的时阵，咱就替伊动，替伊解决，结果训练一寡无法度面对困难的囡仔。咱古早话安尼讲，生子压走，成囝不好。咱若过头去挺身咱的细囝，过头去保护因，这毋是疼因，这是害因，因为因将来无法度家己面对困难。牧师顶回讲过，咱无可能一世人拢陪伴咱的时势长大。有一天，伊爱家己去面对伊的人生，伊人生嘛无可能拢是一帆风顺。所以，咱来教伊上界重要的代志，就是培养因仰望上帝的信心。保罗伫遮安尼讲。恁怎样将所信的实行出来？也就是讲，信徒因伫生命中间，毋是俩讲家己嘴讲有信心尔，因是用因的生命表现出对上帝的信心。雅各书的作者嘛安尼讲，无行为的信心是死的。安尼对上帝的信心爱表现伫倒几个所在？牧师有3项建议。第一个就是。咱爱认捌所信的，坚持到底，要将所信的实行出来。第一个要件就是，咱爱对所信的有深刻的认捌，而且咱坚持去信靠。顶礼拜咱有讲过，保罗设立帖撒罗尼迦教会的经过。咱若看《使徒行传》第17章，保罗甲西拉来到这个城市了。照过去因宣教的模式，因就先去犹太人的会堂内底，找着犹太人的会堂，连线伫遐3个安息日，伊拢伫会堂内底。保罗甲这犹太人根据圣经辩论有关救恩的代志。保罗对这人解说，而且证明基督必须要受害，然后会对死人中搁活。伊对因讲：“我对恁传扬的这个耶稣，就是基督。”所以保罗对因讲：“耶稣就是基督，就是恁所听候的弥赛亚。”结果伫犹太人中间有一寡人相信，其他阁有一寡敬拜上帝希腊人甲弗鲁改领袖，因嘛相信。所以这群人因就组成帖撒罗尼迦教会。咱要注意一点，就是咱发现保罗只有用3个安息日，就是讲伊用3个礼拜的时间，甲人辩论信仰中间上界重要的代志。然后伊所传讲的，伊对帖撒罗尼迦教会所传讲的，就是咱信仰的核心嘛。咱信仰的核心是啥？就是耶稣就是基督，就是救世主，就是咱的救主。帖撒罗尼迦教会虽然因只有短3个礼拜，听保罗安尼讲，因掌握这款的信息，就坚信到底。亲爱兄弟姐妹，
咱有时咱咧对人传福音，咱有用真侪方式、真侪方法，拢是真好。咱想要甲人留落来，吼，咱来办真侪活动。但是如果在活动中间，咱无去传讲咱信仰的核心，就是耶稣是基督，耶稣是以生命的救主，安尼这活动就拍算去。最近有朋友对我推荐一本册，中间有一段文字，互我对教会工作有更较深的反省。这本册就是青少年的牧者潘霍华吼。潘霍华咱知影，伊是伫第二届世界大战的时阵，伫德国，伊从事福音的事工，做神学，甚至伊是当时阵起来反对纳粹，就反对希特勒的控制，的统治。了后伊被掠受关，到最后伊受死。为着伊的信仰来宣教，无论伊受关还是受关进前，拢有写真侪遮个册。伊真关心青年人的工作。伫即本册中间，伊安尼写，讲教会未来并毋是在伫青年人本身，咱拢了解讲教会未来是青年人的世界，咱来教化即一时代。伊讲教会未来是伫耶稣基督，独每一世代拢是伫耶稣基督做中心。青年人所用当做，毋是重新塑造一间教会，是听上帝的话。教会所做，毋是去掠掉青年人，是爱教导而且宣讲上帝的话语。所以，这本册互我深深的反省。若要宣讲，就是爱宣讲迄个信仰的中心，将耶稣是救主这件代志，互对方了解，安尼才会当拯救伊的生命。咱常常咱讲教会是一个足温暖、充满疼的所在，伊来遮你当得到真侪疼，这也无够，爱互伊明白耶稣是因的救主。第二项，咱看见着帖撒罗尼迦教会，因是面对任何处境，拢是因为信心的缘故，靠上帝来得到喜乐。所以保罗伫第6节安尼讲：恁学阮，也学主。虽然恁遭受大患难，又愿伫圣神所赏赐的喜乐中间，领受信息。咱也会记住，帖撒罗尼迦教会是一间受迫害的教会。虽然受迫害，但是因犹原倚靠上帝来得到喜乐，因为伫患难中间有信心，所以因拥有喜乐、平安的心。咱嘛应该安尼，伫任何时刻拢倚靠上帝来喜乐。对安尼来证明咱对上帝有信心，无论得时毋得时，无论顺境也是逆境，咱拢保持喜乐的心。特别是咱拄着困难、患难的时阵，拄好是表现咱对上帝信心的时刻。我想问大家，如果咱每一项拄着困难，拢是忧忧愁愁，咱拄着患难，拢是软软正正。安尼，人会讲咱所信靠的上帝是啥物款的上帝？咱是要安怎去人讲？咱所信靠的上帝是一个平安喜乐的泉源，咱所信靠的上帝是赐稳定能力的上帝。这无说服力啦。但是当咱拄着困难患难，每一项拢是充满喜乐，每一项拢是非常刚强壮大。安尼，大家知影讲，咱所信仰的是一个平安喜乐的泉源，是一个赐稳定能力的上帝。细囝拢是对大人的态度来学习，咱面对困难的态度，绝对会影响咱囡仔将来面对困难的态度。
咱要培养咱的细囝，才做一个敬虔的人，就是帮助因了解人生无可能一帆风顺。当你拄着困难的时阵，你要用信心去迎接上帝给咱的平安甲喜乐，互因伫即款的环境内底长大。我确信，咱的每一代拢会成做敬虔的一代。第三项，咱看见着帖撒罗尼迦教会因做一个美好的见证。保罗伫这经文的第8节安尼讲：主的信息毋简单对恁遐传到马其顿甲亚该亚，恁对上帝的信心也传到远远近近的逐位。这实在毋免阮加讲。保罗咧学帖撒罗尼迦教会信徒，因伫患难中间表现的信心，成做一段美好的信息。即款的信息传播出来，影响着真侪其他的教会。咱来理解，上帝的信息毋是干那对牧师的嘴讲出来，上帝的信息嘛毋是干那对一寡老师、一寡讲师的嘴讲出来。上界重要是对各位的生命中间表现出来。牧师捌甲大家讲过，伫平阳服侍一生的白宝珠女士的故事。白宝珠女士，我有看过伊一个纪录片，内底有一个甲伊同工侪年的护理人员，对伊讲一句话，对伊形容一句话。我感觉这是对一个基督徒上界大的学乐。伊讲白宝珠女士是一个会晓行的讲台，讲台是咧宣讲上帝话的所在，宣讲上帝信息的所在。伊讲白宝珠女士，伊一生用伊上界宝贵的青春，奉献伫平湖迄个所在去照顾迄个麻风病人。伊讲在伊看，伊就是一个会当行的讲台，就是伊行到倒一个所在，人就会当感受到上帝的信息咧传播，人就会当感受到上帝的疼伫即个所在。我感觉一个基督徒会当互人用即款的称呼，是上界大的学乐。咱每一人拢应该爱安尼，用咱坚定的信心。真做上界水的信息传播出去。第二个敬虔的环境，爱具备的要件就是疼心。保罗伫这段经文中间提起到帖撒罗尼迦教会的信徒的疼心。伊讲恁怎样用疼心温群工作？疼心伫这希腊文，伊是用阿卡贝这个字，阿卡贝这个字，咱拢真清楚。伊是咧表明一种巨大的疼，这种的疼是上帝的疼，就是对方虽然无达得咱疼，但是咱犹原疼伊，这个上帝的疼。咱所有人拢是罪人，但是上帝犹原疼咱，怜悯咱。只要咱愿意悔改，上帝就赦免咱。咱等下要守圣餐。咱之所以会当食这个饼、啉这个杯，这是耶稣基督为着咱罪人牺牲所换来。这就是最大的疼，是种无私、主动的、完全的属上帝的疼。保罗伫遮咧学了帖撒罗尼迦教会的信徒。因为迄种无条件的疼，伫中间，伊则讲温群工作，和本翻译做所受的劳苦，意思是讲，因愿意为着疼别人来牺牲家己的权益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的教会要营造一个敬虔的环境，要营造一个健康、有生产能力、
美好的果子园，真正需要大家对上帝遐支取疼，然后伫教会中间分享彼此的疼。牧师嘛有几项建议。第一个要分享疼心，上界重要就是彼此代祷。什么代志会当带来上界疼的气氛？我想就是祈祷。咱咧分享疼，会当做的第一件代志就是替别人祈祷。亲像今仔日经文中间的保罗共款，讲阮常常为着恁大家感谢上帝，伫祈祷中间不断提起恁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伫咱家己的祈祷中间，为着教会集体献上感恩祈祷，这是疼上界好的表现。最近咱阁开始全教会祈祷会，伫祈祷会中间，牧师真正有特别的感受。咱的祈祷会是拜四暗时7点半开始，但是我通常拢是7点10分，还是7点15，我就入去会场。入会场了，我发觉大家先来到会场的人，拢是真安静，伫遐默祷。我一入去迄个环境内底吼，咱伫7楼礼拜堂，一入去内底，我拢会有一种被疼包围的感觉。甚至顶礼拜我家己带祈祷会，带到咧替这世界和平祈祷的时阵，我看见到有真侪兄弟为着这件代志流目屎。我家己嘛无法度控制家己嘛，伫遐流目屎。这会后有兄弟来我关心讲，牧师你敢是感冒？会看你一直咧唱片。其实我是感动甲流目屎，因为有感受到，咱咧替这个乌克兰这俄罗斯咧替以巴战争咧祈祷的时阵，遐个代志计成离咱真远，甲咱无关系。但是为着这个人咧祈祷的时阵，嘛是充满了感动，嘛是充满了负担。充满了疼，这就是阿卡贝的疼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会当做伙来参与，伫日常生活中间也常常替别人代祷。第二项就是，咱会当伫咱教会中间的团契还是小组中间，甲别人分享咱的生命。团契甲小组是上帝赏赐予咱上界好的礼物之一。大家爱好好珍惜，请大家鼓励每一个兄弟姊妹拢爱参加一个小组，一个就好，毋免参加真侪个。咱伫小组内底，就会当甲别人分享咱的生命，更较深入。咱嘛鼓励咱的囡仔来到主日学，咱的青少年来到青少年牧区，互因伫即款的园地顶面成长。最近牧师也开始开课，分享安怎带领小组。有一寡兄弟姊妹参与，我愿望搁较济来参与。咱即马虽然讲第4课，但是即马来参与也搁会赴。咱礼拜一下早甲下暗拢有一堂课。有兴趣的人会当做伙来学习。透过即款的学习，咱搁较深入伫小组中间。甲别人分享。关系敬虔环境的第3项，就是坚守对基督的愿望。保罗接续俄罗伊讲，恁阁怎样坚守对咱主耶稣基督的愿望？这愿望是对国外的愿望，也指出也是指耶稣过来的愿望。帖撒罗尼迦教会这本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主题，就是讲到未来国外的信息。讲到未来国外，就甲耶稣基督搁再临有真深的关系。咱来看第4章的13节到14节，保罗对因讲：兄弟姊妹啊，关系已经死去的人，我愿望恁知影一寡代志。
面对伫忧伤，亲像遐无愿望的人同款。阮相信耶稣基督死搁活，所以相信上帝也要将遐已经死的信徒，甲耶稣做伙带去。信耶稣基督的人，应该对生命的搁活有坚定的信心甲愿望。咱做一个耶稣基督的门徒，甲一般人上界大的无共款，就是伫遮。这种愿望也表现伫两方面。第一方面就是心内平安，无惊吓。保罗安尼讲，咱愿望着伊的囝耶稣基督对天顶降临。这位耶稣就是上帝予伊对死人中搁活迄一位，伊予咱脱离迄个将要临到上帝大的受气，伊的受气。咱来理解，有一天，咱每一个人拢爱面对审判。但是，咱因为主耶稣基督的缘故，每一个悔改的人，拢会当领受这款的恩典。因为信靠耶稣基督，咱会当脱离迄个咱将来被上帝审判、上帝大的受气。对搁活有愿望的人，自然对死亡就无惊吓，因为有愿望，所以明白。咱肉体死亡毋是一个结束，反倒当是去享受迄个永远活的开始。一个人如果连死亡拢毋惊，安尼即世间所有的困难挑战，拢无法度拍倒伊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是活踮伫一个充满禁忌、充满欠损的国家内底，有真济咱的同胞。生活伫惊吓中间，咱基督徒爱做的，就是爱去宣扬迄个带互人平安、带互人愿望的福音。第二项，咱除了心中无惊吓以外，咱生命爱充满一个目标，咱爱活到亲像一个有愿望的人，就是伫生活中间。爱去找求上帝的旨意，照这个目标去迈进。保罗对咱安尼讲，伊讲伫运动场顶面比赛的人真济，但是只有一个人得着奖。所以你来抱着得着迄个目标的心来跑走。伊讲一般人所求的是迄个会朽坏的冠冕。但是咱所求的是迄个未朽烂的冠冕，所以我只用目标一直奔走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爱真实明白，上帝伫咱每一个人的生命中间，拢有目标，拢有一个美好的计划。一个对未来有愿望的人，一定爱追求上帝的心意，然后活了更较积极。更较圣洁的生活，咱深信，只要持守这款的愿望，咱将来会当得到迄个荣耀的冠冕。那比较永远活，咱的今生只有短短的时间，咱来把握这个短短的时间，活出荣耀上帝的生命，活出更较积极、更较圣洁的生命。这是咱充满愿望的见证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今仔日讲这三项，就是信心、仁爱甲愿望。愿望咱会当营造这款正确的环境，互咱的每一代拢有人成做正确的信徒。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主，阮感谢你透过你的话，互我的启示。甲勉励，求主赏赐信心、听心，互阮会当将你的话实践出来，来荣光你的性命。奉耶稣基督的名祈祷，阿门。